人拢咧骗一个卖书，人咧中国功夫的道馆啊，到底练啥物啊？太极。太极拳，后摆再囡仔练太极拳。太极拳老呀，你安尼无？嘿，安尼啊。这都是基本动作。这几项呢？包括我，没看吧？就这样，就这样，他不要那里。好，来。借力实力我带了。手带力量。手谁？这边是。哦，我只看我们家。你那个地方，他那个地方，他妈就是足球的，他那个我只看我们家，就因为他打篮球，我受伤了。千重椅啊，千重椅啊！哦，等我听我的歌谱，我等，这阿彪哪里？我当场，当时手这招球我嘛无表爱，下不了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这个安尼，我会，然后咱就手皮雕点，手皮啦，皮啦，都爱卡不脱，然后手骨转过，手会好。就是给，就也啦，就一个空的啦。好，一对，好起来。欢迎阿斗团队。哦，他看到吧？欢迎哦。安尼个就好，安尼就第一。是呀。简单。最近我应该会被骗。